夏天想逃离高温，不如躲进森林里游泳。这个藏在森林里的帐篷酒店，200多起就能躺进的绿野仙踪，2天1夜亲近自然的度假攻略，赶紧码住！蕾西帐篷酒店像是住进森林里的乌托邦，这里大部分房间都是野设帐篷，每间房都是观景 C 位，晚上枕着星光入眠，早上被鸟鸣叫醒，自带浴缸和观景阳台，私密性超好。重点是这个无边泳池，入住的客人都能免费玩，即刻解锁夏日清凉。傍晚在露台吹吹风，或是在茶室品茗，散步到湖边拍到黑天鹅比心，还有机会领10000元大奖。酒店步行5分钟就是神秘巨石阵，第2天开车半小时直达博王山，在飞乌洞感受25度的天然空调，山顶的寿山湖就像一块绿翡翠，还有4小时的徒步路线可以尽情吸氧。宜宾出发1个半小时，这份2天1夜的避暑攻略记得收藏哦。